开个门啊。凤姐，青青在你家吗？亲爱的，我一忙完就立马给你打电话了，你也不接，急死我了。立马给我打电话。好了，你现在也看到了，我在这里挺好的，你回去吧。亲爱的，我错了，我以后一定秒回你的信息和电话，好不好？你知不知道你突然消失，我会担心你啊。万一你出什么事儿怎么办？我在开会。你确定？确定啊。宋林也在吗？在。周放，给宋林打电话。啊？给宋林打电话。哦。看免提。哎，宋林，你在家吗？在家呢，想我了？问正事儿。我问你件事儿啊，今天下午你跟小左干什么去了？我跟那个……你说什么？我跟小左去开会了。那行，那我先挂了啊。你看吧，这不是开会吗？对吧？我就说我在开会。你怎么知道是晴晴让我给你打的电话？这也太明显了吧！我又不傻。哎，你们男人之间是不是有那种随时都会被抽查的默契？什么叫男人之间？这次你不也是共犯吗？说起这文化理论，真是一套一套的。我执行力也不差呀。谦虚一点，你会更有魅力。哦。晚安。哦，晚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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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